今天的话，我就来到了暹罗赌城，也是来泰国旅游的必去景点之一。因为泰国一共有72座府，所以说这里面一共有72的建筑，都是以当时的府的特殊建筑来仿造的。那我们现在就去看一下吧。我身后这座建筑就是大皇宫旁边一个特殊的建筑，因为它的比例是缩小了，但还是可以看到当中的特色。因为这个暹罗赌城的话，也是来旅游的必去景点之一。它这个泰国一共有72座府，就相当于中国的省，而且每个府都有它独自的特色，所以说他就把这些特色的建筑来集中放到这个赌城里面，所以说这就是铸就了今天的暹罗赌城。而且暹罗的话也是泰国的赌城，暹罗赌城的地图可以看到非常的巨大。目前我们现在在这里，而且它这里面都基本上是按照70%到100的比例来复刻的。那我们现在就去看一下吧。还没进门，这边也有一个复刻的建筑，也是非常的豪华。而且旁边的园林的话都非常不错，基本都是按照大象的形状来仿制的。虽然整个建筑比较小，但精细程度绝对是100%的还原。那这里的话就是买票的地方。还得租一下电动车。这边门票的话，一共是700泰铢。如果你网上订的话，就只要400泰铢。因为这个园区很大，所以说你可以租电动车或者是骑着自行车。都是租高尔夫车的。那我今天就租了一个自行车，一共是150块钱一天。因为这里面真的是非常的大。这里的话就是今天租的自行车了。这套自行车骑上去还是比较的舒适，并没有那么难骑。这边风景是真不错。一路走来都是一些比较有特色的建筑。整个建筑虽然比较小，但真的是有模有样。而且旁边都是卖一些手工艺品。而且可以听到这个悠扬的音乐。就感觉好像这是一个真的集市，并不是像一个仿建的建筑一样。这里面还有一些人偶一样的，非常像中国的。这不就是猪八戒吗？然后这就是沙悟净、唐僧以及孙悟空。这边人偶基本上都是中国的原型，然后旁边的话都是一些泰国的。
它这老头都被打开了。虽然是一个仿造的集市，但真的是什么东西都有。之前探的都是些免费的区域，那现在就是要进入正式的付费的区域了。进去之后，这建筑真的是果然不一样，有非常大的几座标志性建筑。这地方就像是你不需要去任何地方，只要来这里就可以把全泰国的特色建筑在1天之内给全部探完。身后的这2座建筑非常的雄伟，整个建筑从远处看去真的是非常的壮观。这里的环境真的是非常不错。小桥流水叮咚响，这里的建筑化都是大城时期的建筑。整个建筑非常的像中式建筑。尤其是这个瓷器，我现在在的地方就是暹罗主城的标志性建筑之一，可以看到我身后这个建筑非常的宏伟巨大。那现在就跟着我的镜头去看一下吧。整个建筑的屋顶都是一种漆黑的乌亮色，不同于以往的传统泰国的金色，所以说非常的别致。整个建筑的外观非常的精致，同时它那独有的屋顶颜色也让整个建筑更加的别致。它尤其最有趣的是，它这个门神是谁啊？是关二爷。当然，从这座寺庙的话，也可以从远处眺望到对面，可以看到对面的话有很多建筑群，也是非常的漂亮。整个寺庙周围的话，也有很多华丽的建筑群，也是非常的壮观。可以看到这个楼梯下面有几个怪物的爪牙，而且上面都有头。有点像美杜莎的那个9头蛇。这边有3座非常奇特的塔。那边还有的像一个水上市场一样的部落群啊。这里的建筑就有点中国的元素在里面的，非常像明清时代的建筑。但这边的东园的话，主要是看这里的外观，像里面的话，基本都大同小异。这个主城竟然还有牛，
应该是这边附近能养的牛。好壮啊，这牛！这边还有类似缅甸非常漂亮的建筑群，前面的桥非常的别致。这个桥也是第一次见那么多人拉着一条巨蛇。这边的建筑就有点像是大城的建筑了。如果你没有看到我大城的其实视频的话，请去看一下，非常的破壁啊。这边竟然还有怼博物馆，从远处看以为是一个动物园。那我现在就去探一下，这里面到底有没有怼吧。里面一片漆黑啊。觉得这只怼有点可爱。真的有点不一样。觉得这边的博物馆有点奇妙，真的是与鬼屋有非常大的不同。前面有座东殿，非常的漂亮，真的是金碧辉煌，也是这个暹罗主城的标志性建筑之一。可以看到，整个建筑都是建在湖上面的，尤其它这个金色，真的是非常的艳丽。可以看到这个建筑是非常特别，它也叫罗汉亭，它同时结合了中国、泰国、缅甸3种寺庙的文化，然后结合在一起，所以说看上去非常的与众不同。在我身后就是这个罗汉亭的主殿，可以看到整个建筑非常的富丽堂皇，它主要是由绿色和金色组合而成，所以说非常的特别。最可惜的是，只能在这桥上来欣赏整个建筑群，由于不能进入里面。但如果在外面看的话，也是非常的震撼。看到这座庙竟然是建在湖上面，然后旁边有的巨大的怪物雕像围绕着这个寺庙。整座寺庙其实是一个露天的寺庙，尤其是旁边的怪物非常的特别，那嘴巴真是太大了。可以看到寺庙顶上有一个铜雀。也是唯一的没有佛祖的一座庙，中间只有一个露天的平台。然后这寺庙的外围的话都被这个怪物给围绕着，可以看到这就是怪物的鳍。
那这的话就是暹罗赌镇的全部了，不知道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来这边的话，主要就是看一下整个建筑群，打打卡、拍拍照，因为这边的外观真的是非常的不错。那今天的话就先这样吧。